这一日，凤九终于走出了竹楼。之前秦家修炼之时，他不曾多想，帝君已经离开近两个月了。这两个多月，他的确进益良多，以往学过的简单仙术在程昱的指导下终于过关了。想到这里，凤九回溯起，在九重天他变作帕子，为了逃出去给帝君施的昏睡诀，如此拙劣的术法竟以为能奏效，且帝君的修为比自己高了不知多少倍，自己被反噬回来还以为是自己做的梦，直到发现怀中还藏着之前挖走的寒食草。现在寒食草已经被他种在碧海苍林了，且越长越茂，他得空要去采几株回来。可算出来了，凤九，你这闭关了两个多月，可有所进益啊？白真打着扇子偏偏走了过来，瞥了他一眼。小叔。凤九看到白真，提起裙摆开心地跑了过去。白真收起扇子，上下打量了他一番，还好，虽然看着瘦了几分，但精神不错，且似乎仙力也有所凝实。白真清凉的嗓音道，既然已经出关了，那便休息几日，我正要去趟西海，你如没旁的事，倒可一同前去。凤九想了想也好，便欣然答应了，带滚滚回来向夫子告了假，第二日便去了西海。远处层层的叠云如同山峦一样，偶尔透过几丝的暖光，令洁白如霜的云朵都添了几分暖色。此时滚滚躺在他的腿上正呼呼睡觉，今早起来的有些早，凤九摸了摸滚滚的银色发鬓，滚滚的原身是一只九尾银狐，说起来与九尾白狐的区别，便是化为原身时模样更俊俏。这点遗传了帝君和他，他长得好看，帝君长得俊俏。待到西海，凤九便将仍在熟睡的滚滚抱到偏殿去了，盖上一个小被子，便安心地出去了。既然来了西海，少不得要去见一见曾在阿兰惹对他和帝君有过相助之情的苏墨叶了。侍女领着凤九前往二皇子的大殿，西海所占地域虽比不过东海，却也富丽堂皇，尤其西海盛产赤珊瑚及珍珠，如今仙界女仙所用的饰品大多是西海所产，因西海地形特殊，虽说数量不多，却是质量最好的，圆润而极其明亮，透着光晕。西海每千年上供给天族的贡品中，历来都有极品珍珠饰品，上次的贡品天君给帝君送来了，以往帝君不会要这些，但是九重天都知他和帝君已然成婚了，自然帝君就没有推辞，给他留了下来，今日他带的便是这套，名为紫玉明珠。侍女在前侧领着路，小心地瞄了瞄他，心里想，此仙者必是九重天的天妃吧，否则怎会带着这套饰品。这位天妃殿下长得真是俊俏，难怪能独得恩宠。凤九不晓得侍女的那些小心思，专心观赏沿路的风景。待侍女到了二皇子的正殿之中，白真刚刚离开，苏墨叶看到她愣了一下，忙起身行礼。侍女一愣，凤九戏谑地笑道，此番我是来看看师父的。苏墨叶闻言也洒脱一笑，从容地布上茶具，倒了一杯茶递到他的方向，方道，苏某可担不起帝后的一句师父。帝后？侍女不可置信地看了一眼凤九，苏墨叶摆了摆手让其退下了，直至离开了好远，侍女都没回过神。帝后？那岂不是东华帝君的帝后，青丘女君白凤九殿下？凤九坐下来，端起茶杯沉吟片刻，如今又两百年过去了，你现在还好吗？苏墨叶儒雅的笑容一滞，握着茶杯的手僵了一僵，凤九瞥了一眼他的神情，不禁暗暗一叹。苏墨叶看着杯中明亮的茶汤，片刻道，曾经的执念已经消散了。凤九静了静，执念不在，情却仍在。苏墨叶拿出腰间的洞箫，轻轻地吹奏起来，以往潇洒透着几分情意的箫音，此刻多添了一份萧瑟。凤九进耳恭听，心里暗叹，这是沈夜和阿兰惹的劫，又何尝不是苏墨叶的劫？可惜此情此伤终得他自己埋上。当初他曾在断长山时对帝君说过的话，即便对苏墨叶说了，也不过是在继续扯着那道暂时还无法愈合的伤口。阿兰惹的情不是因他，阿兰惹的劫却是因他。
取毕后，孙墨叶脸上依旧再次挂上一抹春风和煦，瞧他一眼，道：“再次见到殿下，不胜欣喜，不如畅饮一番如何？”凤九嫣然一笑，点了点头。孙墨叶看着熟悉的面孔，却不熟悉的笑颜，心道：纵然阿兰若是你的影子，但你终究不是阿兰惹，他从未有过如此惬意而又开怀的样子。因为他爱他，从未有一刻将凤九当做过阿兰惹，便如沈夜一样，他记得他每个眼神，每个表情，所以自始至终也不会将凤九误认成他。就让阿兰若一直活在他的记忆中，这样也挺好。待凤九和小叔苏墨夜醉了两日后，滚滚也四处玩遍了，便决意离开了。小叔与哲言正在闹别扭，他还是不要凑上前去的好，那边带着滚滚去趟碧海苍灵吧，摘几株寒食草，再带些佛灵花，试着做一做佛灵花糕和佛灵花茶，倒也不错。滚滚牵着凤九的手，软软地问道：娘亲，我们以后还会去凡间吗？凤九好笑道：以前你心心念念要回仙界，怎么又想回去看看了？滚滚闷闷地摇了摇头，滚滚只是有点怀念曾经在凡间的日子，那时娘亲都会陪滚滚睡觉的。凤九尴尬地咳了声，道：滚滚已经长大了，再说娘亲这几日不是都陪着你睡吗？滚滚继续闷闷道：娘亲休要瞒我，以往半夜滚滚都要起来给你盖被子的，自打父君走后，娘亲你将我哄睡着后便离开了，滚滚半夜醒来就看见你不在，待到第二次早上你才回来的。凤九听到这里了然了，摸了摸滚滚的银色发鬓，那是因为娘亲要努力修炼啊，这样可以保护滚滚啊。滚滚听到这里抬起头想了想，道：那父君保护娘亲，娘亲保护滚滚，滚滚也要努力，等长大了就可以保护娘亲和父君了。说完还认真地举了举肉嘟嘟的小拳头。凤九听到这里，一颗狐狸心都要化成一滩水了，亲了亲滚滚的小脸蛋，这样吧，娘亲带滚滚去一趟以前的凡间好不好？滚滚听后忙开心地点了点头，凤九便带着滚滚去了以前待过的凡间，且为了不惹人耳目，给自己和滚滚小小的遮掩一番。八荒陆河遍布了数十亿万凡世，当初凤九下凡之地便正是东荒的范围，当初他还曾想过帝君若真心想找他早就找到了，不成想当时二人天命缘浅，想见这一面是多么的艰难，更何况当时帝君伤痕累累。当时下凡的心境与现在截然不同，当时的心灰意冷，情伤重重，此刻的柳暗花明，情意绵绵，连看到这凡世的景物都甚为不同了。滚滚好奇地问道：娘亲，程玉姑姑说过凡世一年天上一日，那滚滚和娘亲几年没有回来过，以前的小伙伴还能在了吗？凤九弯唇道：凡事也并不相同的，此处和仙界时间差不多，可能当初的小伙伴如今也长大成人了吧。滚滚嘟着嘴道：那滚滚还是不要见他们了，否则看到我还没长大该被笑了。凤九轻笑着摸了摸他的小脑袋，温馨的气氛使二人便未注意到此刻他们并未收敛仙气，而远处传来了一股波动。直到二人随处走了走，看了看当初住的小屋子，里面的陈设还和以往一样，只是房间里居然一尘不染，按理来说几年未回来，那屋子里不说乱七八糟，遭了贼也会是灰尘满满。凤九奇怪地看了看，莫非是邻居帮忙收拾的吗？就在此刻门被打开了，一位长得甚是俊朗的男子走了进来，看到他忙行礼道：你好，请问您是哪位？凤九也一愣，对此人毫无印象，纠结了一下道：我是此房屋主人的朋友，此番过来看看他。男子急忙开口：那您可见过此屋的主人？凤九摇了摇头，又开口道：你是何人？男子有些失望，又开口道：在下是江源，是房主的邻居，只是偶尔过来帮他收拾下屋子。凤九回略沉吟道：多谢了，只是以后他怕是不会再回来了。江源乍听他此言后默然沉寂，依旧走到里屋，拿出抹布开始擦桌子。凤九想了想，好似不认识他呀，对此人没什么印象。凤九牵着滚滚
最后说一句告辞，便带着滚滚离开了。没走几步，就听滚滚说：“娘亲，那个叔叔我好像见过，之前你开酒楼的时候他总过来。”童音本就尖一些，原本失望的江源模模糊糊听到这一句，失神片刻，随即追了出来。而这时从西天犯境归来的帝君听说凤九去了西海，便赶了过去，结果扑了个空。好在看到苏墨叶，想到曾经在阿兰若之梦时仿照九重天庙华境而作，亦可看见神仙前世今生因果的小庙华境，顺手拿了回来。帝君打开查探一番，发现凤九领着小白去了凡间，又往凡间赶去。等等，江源踉跄地跑了出来，步伐有些慌乱，拦在他们面前。凤九狐疑地问道：“你可还有什么事？”江源本来急急的步伐一顿，双唇紧紧拧成一线时，他前几年便对酒楼的女子一见钟情，后来他暗暗观察了几年，发现她并无丈夫，独身带着一个银发孩子。他一心想要娶她，又怕自己配不上她，终于在科举中榜后求得家里同意后，便匆匆赶了回来。谁料家人不在，人去楼空，酒楼也早就出队了。他不死心，在旁边租赁了一套院子，每日过来打扫，一晃便是几年。今日本来他也并未想到，但是那个孩童的声音异常熟悉， OS 凤九故意隐藏了声音，莫不是他。见他身着一身华贵的绣着淡紫色披风，兜帽挡住了所有，江源有点不敢问了。记忆中的他总是粗衣着身，不曾穿过如此华贵的衣裙。忽然一阵狂风乍起，日光瞬间被密云覆盖，一股莫名的力量袭来，江源正欲被砸到墙上，凤九赶忙伸手将他拽回来。狂风掀开他的兜帽，发丝飞扬，朱唇一点，精巧的翘鼻，他从来不曾见过这样的他，如此华贵，如此唯美。江源一瞬失神了，真的是他。凤九微微皱眉，此风一出，他便知晓定是有妖物作祟。可此处是凡间，他不能冒用仙术，否则必遭反噬。但此时滚滚在身侧，他怕伤到滚滚，怕是不得不出手了。赶忙将滚滚送至江源身边，认真道：“您可否帮我照顾一下孩子吗？”“我即可就回。”江源仍在失神中，听到此话，赶忙点了点头。凤九摸了摸滚滚的头，道：“滚滚乖，娘亲去去就回，你且安心在这里等我。”语毕，施法将一半修为做成护身罩放在了他们二人身上。江源看着红色的护身罩，瞪大了双眼。滚滚急忙开口道：“娘亲，在凡间不能使用仙术，会被反噬的。”凤九轻笑了一下：“娘亲会速战速决。”说完手中变出桃柱剑，飞身而去。江源瞠目结舌，望着飞远的淡紫色背影。江源低头看了看滚滚，不可置信道：“你们是神仙？”远处传来轰鸣阵阵，滚滚焦急地望着远处方向，喃喃道：“要是父君在就好了。”“父君？”江源感觉狠狠颤了颤，“君？莫不是君王？”这时从西海赶来的帝君已然赶到，察觉到小白的仙力就在附近，因凤九给滚滚做的护身罩用的是自己的修为，故而帝君第一时间先赶到了滚滚那里。江源就看见一个俊美的如天人一般，紫衫银发且高贵无比的青年男子瞬间出现，凝重着表情问着身边的孩子：“滚滚，你娘亲呢？”滚滚嘟着嘴指着远方：“父君，娘亲刚刚去打架去了。”帝君赶忙施法将二人的护身罩凝实了一些后，往凤九方向赶去。江源看着他银色的发鬓，低头看了看滚滚的银发，好似明白了什么。